嗨，我是孟哥，今天一次要整理2台车，我们终于买到那个观众敲碗很久叫我买的是防晒 CBR60R， 终于买到了。我发现跟我买车的很多都是新手，这台车回来我的官方 LINE， 马上就有人下定了。那在高雄要把车印下去，但这台车比较特别，是它要改全马力电脑以外，还有改原厂管家阀门。那个也是待会我们要请小赖介绍的，因为现在的法规这么不友善，原厂管改阀门好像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好，然后再来这台车要整理换轮胎，然后机油啊，然后防老感，因为新手嘛，要把这台车保护的周全一点点。再来就是要整理我的 CB60F， 没有看过上一集的可以看一下，就是 MSX15跟 CB60F 2台选一台，最后我决定要留 CB60F， 因为我没有拥有过4缸的车，我想要有一点4缸的声浪。那待会就要请小赖跟我们介绍一下最经济实惠的有声浪的方式。好，那我们就先来整理这台 CBR60R。好，孟哥，那你给我看照片，确实是轮胎已经磨到安全线了，这已经要换掉。后轮胎纹是还蛮多的，所以前轮先换掉。那当然换就一样，就跟后轮一样，用阿法14。这是比较偏运动的性能胎款，它比较偏你们所谓的就是半热熔胎了。这个轮胎呢，就算如果有胎纹的话呢，也已经变形的非常严重。是，所以一定要换的啦。一定要换的。前轮是导向轮，如果前轮变形的话，会影响到你骑乘的灵活度跟导向性。难怪我在骑这台车的时候觉得前面好难转，对，就是转弯的时候很卡，对，会有卡卡的感觉，你知道吗？对，那尤其它这条轮胎已经有凹凸不平面哦，不只是变形，它还已经有点都凹凸不平了。OK， 好，换轮胎。这个基本上我在换轮胎，轮框上面的这些胎屑啊、胎痕哦，这个我都一定会刷干净。OK， 对，因为这个很多遇到非常多都是常年没有在更换轮胎，没有在刷这个胎圈的，上面都会非常厚的一层胎屑，就容易漏风，对不对？对，会造成你这条胎很容易漏气。魔鬼藏在细节里，小赖是魔鬼，不，小赖是细节。小赖，这个是要干嘛？除胎蜡。对，新的轮胎上面都会有一层胎蜡。哦，对，这个胎蜡呢非常滑，对，所以基本上换完都会先把上面的胎蜡先把它除掉。对，这个前轮刹车皮还有吗？刹车皮还有，对，但是大概都还有超过1半以上。哦，好，对。因为我们车买回来真的是什么状况都不知道，所以每一个主要重要的细节呢，我都会请小赖帮我们好好检视一下。这台车听说照原厂的胎压来打的话，又会太跳，那你建议的话是怎么样？对，因为这台车原厂建议值的话是前36，后42 PSI。对，那当然这样的胎压的话，当然是很偏硬。如果这台车你是把它当通勤车在上下班使用的话，当然原厂的胎压值也是可以，轮胎的寿命也可以比较长一点，会骑得比较灵活，对不对？对，操控性当然也会比较灵活哦，比较轻巧一点。那像我换那种半热熔胎，我想要热血一点的话，胎压值建议多少？这种胎如果你是要上山跑山用的话，这种胎通常建议只会打在前面32，后面33、34就可以。哦，差那么多？对，但是抓地力就会好很多。当然抓地力就会好很多，因为接触面积变多了。对，因为胎压比较偏低一点，轮胎的变形量比较大，所以当它接触路面的面积就会比较大。那这样讲起来，如果长期使用32、34的胎压，是不是轮胎就比较容易变形？是，没有错。那胎压这东西呢，其实就是要依照每个人的骑乘习惯不同来去做设定。OK， 对，再来我们就来装防盗球。这个防盗球我有请小赖帮我挑稍微有品质一点点的。我们是用什么品牌的？台湾做的，对，台湾的 DMV， 它的品质会比淘宝或者虾皮上的品质来的再好一点。这个防盗球啊，跟保险杆到底有什么差异？为什么你会建议我这台防晒要装防盗球？因为这台毕竟它的外形是比较防晒哦，有整流罩、跑车造型。是对，那装个保险杆的话，那个外形似乎不太好看，没那么大。因为保险杆通常是比较大一只，对，较抽用。对，那防盗球的话，相较于它的体积就稍微比较小，对，所以在这台车上我是认为比较适合的。那我想很多人大家会有个疑问，防盗球它只有一个支撑点嘛，那这样会完整的保护到我们的车子的一些零件吗？DMV 做的这一组呢，它这个现在已经是3个锁点它固定上去之后是利用3个支点。那当然它出来还是一个球状的
这个就是在你车子不论是倒车或者是摔车的状态之下，它因为比较突出，它可以保护到引擎的部分，是尽量不要损害到引擎。最主要就是保护引擎嘛。对，那保险杆当然因为它比较粗壮、比较大只，甚至有的结构会比较大，对，所以它的保护性能当然是再更高一点。这个东西就是取决于外观的。对，美观问题美观问题也是蛮重要的。对，但至少它美观中又带有一定的保护力。对，没错。它的这个头呢，都是用塑钢做的。哦，塑钢哦。对，所以这个头如果当你有摔车或者是倒车，这个塑钢头如果损坏、擦伤了，这个可以单买的，可以只换这个塑钢头。这个装出来的那个凸出来的幅度啊，比我想象中还要再多一点。那我觉得这样子保护力应该有一定的保护的程度啊。对啊，因为当你倒车的时候，这个支点跟轮胎跟这个支点，你看它一定要相对于突出整个车身的平面，才可以保护到引擎。真的，这样看是可以很放心的。对。OK， 看来这个防盗球很赞啊，而且外观比我想象中还要好看。整体上这样看起来，我觉得不会很突兀，然后也蛮搭这台车的。好，再来就换这个后座。这个后座这边呢有一个瑕疵破一个小洞，但是我觉得换这个皮或是再换一个坐垫好像没什么意思，所以我请小戴帮我垫了一个单座盖，让这个车主呢可以换不同的风味啊。一个人出去下爬帅的时候，直接上单座盖。对啊。那想要载另外一半的时候，就换上坐垫，因为它这个破的地方啊。也不会影响到它收漏水啊，因为它是在下缘的地方，不是坐屁股坐的地方，所以我觉得不一定要换。虽然没那么漂亮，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最经济实惠的一个方式。而且跑车通常都会喜欢装单座盖，真的。对，因为载人也不舒服啊。那后面装个单座盖其实也比较帅。好吧，那我们上单座盖。这个换单座盖非常简单，钥匙一转，砰一下就起来了。然后装的方式跟原厂后座一样的方式。前面对好，压进去，下去，对，这样就可以。看一下有没有比较帅。我靠，哇，马上帅度加分。对，孟哥，那这台车有要换机油吗？哦，对，讲到机油，这个前车主跟我们说，他大概200公里前换过，但是呢，200公里。对，毕竟如果说有收据给我看，有单据给我看，或是原厂记录啊，我就会比较放心。但是因为他没有办法有记录给我看，所以一样，我们的老方式，换吧，换掉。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油，小戴帮我看一下，这个油是有像那个前车主说200公里前刚换吗？200公里不太像我觉得也不太像。所以各位啊，为什么我说？任何情况下，我还是把它油换掉。就算车主跟我讲，除非他有很明确的证据啊，说回原厂什么时候几公里换的，因为每个人的记忆不太一样，他可能会觉得说他刚换没多久，可是事实上可能已经过很久了。对，不是说他要骗我们，是说真的有时候记忆不太一样。对，记忆力实在是最不可靠。对，记忆不可靠，我们要讲求证据。小戴，我们这台车要换几罐机油？我记得3罐嘛。3瓶。对。那这次我们换什么品牌？用模特的。模特的哦，模特也不错了。对。因为我觉得上次像那个赛克 Pro 4嘛，对，跟这个模特我都用过，我觉得这两个不相上下。OK， 再来要帮这台车装个充电座，它原本上面有个小 U 的充电座，但是已经坏掉了。那要帮它装一个 USB 跟 Type-C 的双充孔。我觉得基本上现在骑车出去的一定要开神盾啊，手机会耗电比较快嘛，所以充电座已经是标准配备了。那这样这台车出去装备都差不多了，就是该有的都有了。好，这是一个 Type-C 跟 USB 的充孔。小戴现在装是不是位置有点遇到问题？对。因为它装的这个手机架是固定在车把的这种形式的，是对。那这台车其实比较多人装的是装在固定三角台的这种左点的这种手机支架，对，所以我们会把充电器一般都是固定在把的这个位置。现在没办法装，现在那边可能就是相反，因为这个手机架是前车主付的，想说这个还可以用，就不要浪费了。这个也是全防水的吗，小戴？对，这个机车用的充电器基本上一定都是全机防水。那我好奇啊，这个洞如果进水的话，下雨天还可以充吗？下雨天其实还是可以充的。哦，这么厉害？对，现在我们的手机也都很聪明，因为手机只要发现你的充电头有水的情况之下，其实手机也不会让你充电。哦，也是。对，但是这个主机板它其实是工作是正常的。哦，有亮灯 ，OK 了。
那刚我们片头不是有讲到，现在要让这台车有点声浪，最经济实惠的方式就是改阀门嘛。对，我们用原厂管去改阀门，跟改装管最大的差异在哪里？原厂管改阀门当然就是很简单的原理，就是让原厂管中间破一个洞。那当阀门打开，就是从排气管的前端出气，所以当然就是声音比较大声。就是把那个洞挖个洞的概念。对，就是这样。用个阀门把它关起来、打开，关起来、打开。所以我刚刚在听，就是在骑过程中就是比较大声，没错，但是不是非常像那种什么蝎子管那么的有质感。当然了，因为它只是在前端出个焊一个阀门出气的声音而已啦，那个声量当然不会像改装排气管那样子的好听。可是重点就是，它可以有声浪嘛，它可以有一点声音出来，没有错。然后又合法了。对，因为它是原厂管。原厂管嘛。对啊。我们就是不用去花那么多钱买一支管，然后还要花2万5去送声音实验室。对，因为今年现在法规这样子更新，你变成改装管，你不是合格认证管，你还要花钱去声音实验室认证，所以那目前的认证你要多花2万多块啊，很贵耶。对，那一支改装管可能3万多，你要为了要认证，然后再送去声音实验室，那送去又不一定会过哦。哇，对，因为今年开始送去声音实验室还要加了，除了动态噪音侦测，还要加速噪音侦测。哦，就是那个动态的噪音。动态的，对。所以这样花下来5、6万跑不掉。对，还不一定会过。那这样用原厂管改个阀门只要几千块钱。对。然后跟对比那个送声音实验室，然后跟买个管可能5、6万，这样对比差很多。对。很经济实惠的方式。对。那这台车刚好有改嘛？对。那待会我们就要听一下它阀门打开跟没打开的声音的差异。现在是关的状态，我们来听一下阀门开跟没开的声音的差异。现在是关。好，吹一下。好，阀门打开。OK， 哇，差很多吧 ？OK， 小戴，那最后再帮我们整车巡视一下，然后调个离合器跟那个链条。小戴，那个离合器，我觉得它放太远它会走，稍微调近一点点好了。好，好，我们来试一下哈。哦，顺多了。然后空档，哦，好找。基本上只要空档1档路空档好找，再打2档路空档好找，那这样就没问题了。OK， 那这台车差不多整理好了，换下一台 CB60F， 我回去换车。目前这台 CB60F 已经有2000位观众说想要买这台车，他们就是看到我上一集那个企划，2台选1台。那他们就觉得这台车很喜欢，甚至有一位已经来看过车。但是我是跟他们说，这台车目前真的没有那么快卖，因为我还要拍一些企划。那之后要卖的话，我会按照顺序先跟我讲的，我会跟他们通知，然后让他们来决定要不要买。因为这个最后的价格我也不确定会落在哪边，因为还要花一些钱嘛。啊，如果对二手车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加我的官方 LINE， 我把连结放在下方资讯栏。如果有最新的载库车资讯呢，里面都会显示出来，大家就可以参考一下。OK， 换来整理这台 CB60F。目前这个轮胎一定要换的，因为应该都已经变形了，对吧？对对，这一台也是变形的很严重。完全我要骑啊，转弯就是有点很不稳啦。再来是转子镜，我有电流组转子镜，然后还有那个拉杆跟保险杆，但是拉杆保险杆呢还没到，所以我们就先换轮胎跟那个转子镜。啊，这个轮胎我看它写 T31，这是属于什么样规格的轮胎？这是普利司通的，它比较偏休旅胎。那小爱这台车你要帮我换什么轮胎？我记得是南港的嘛？对，南港轮胎。是什么型号的 ？WF2。那个是属于算是有点热血吗？还是街道？它是比较偏街道胎，对，通勤的街道胎。那偶尔的小热血应该都还堪用。哦，好，因为我是跟小孩说，我的取向大概就是因为通勤居多嘛，然后跑长途居多，那偶尔会想热血一下，所以他都帮我配了这组胎。对，那刚刚那个阿法14啊，我刚刚骑回去，哇，好热血啊！那个很赞，那个指向性好准。对，因为它是比较偏运动性能胎款。那2个胎大概价格应该有差1000多块吧，单价？单价差1000多块有。哦，有。以单前轮来说，那我觉得如果你想要热血的，刚刚阿法14真心推荐，真的赞。那如果这一组轮胎我也会使用段时间，我再跟大家分享我的心得。OK， 那再麻烦小戴换轮胎了。小戴刚刚那台 CBR60R，它是属于比较新世代的街车嘛？对。那这个 F 版它当然是比较旧一点，看头灯不是圆的，这可以分辨出它世代不一样。对。那就我所知，这2台车好像引擎都一样嘛？那还有什么地方是比较不一样的？在于一些基本的电控，
跟60R 之后，它的离合器系统它是用滑离。哦，对，那60F 它的离合器都还不是滑离，就比较硬一点啊，会比较吃力一点。手感当然会比较硬一点，滑离的手感捏起来会比较软 Q 一点。所以这台车的电控应该就只有 ABS 而已。对，这台车只有 ABS。那60R 之后，当然就有多了 TCS。但是这两台车说真的，我骑过很多台 CB60R 跟这个 F 吧，我觉得最不一样的是整个操驾的直觉感受。这台车比较需要点技术，我感觉啦。怎么说需要点技术？因为它没有滑离，你会需要那个抓的那个离合间隙要比较精准一点。也可以这么，可以这样说吧。对，我觉得这个地方是新手比较需要适应的地方。对，因为毕竟我也不算新手，但是因为我平常骑的就是没有滑离的，那我骑到滑离的，我觉得哇好舒服，那个真的差很多。我的海狼没有滑离，我这台也没有滑离，但是我坦白讲，我就喜欢这种手感，我喜欢这种有点粗犷，那有点难去控制的这种感觉。梦哥，这个气嘴我帮你换掉了，因为这个年限已久了，所以已经有点开始龟裂。哦，好，气嘴不行了。对，这是新的轮胎。那这台车既然跟 CB60R 它是同个引擎，对，那这样的话，这台车目前来买，不就 CP 值？你觉得高不高？这台车 CP 值很高啊，对啊，因为现在的中古车价来说，它相对便宜很多啊，跟60R 比，差不多10出头万。对，状况好了，差不多12、13万就买到很棒。对，所以这台车就是属于应该状况很好的吧？车况非常好啊，你光看它的排气管，不够金面啊。拍死就要录哎，回来再刷一下。那当然，除了排气管啊，你光引擎本体车架的部分，其实都维持得非常好啊，没有任何的氧化或是生锈的一点痕迹啊，都没有。小丹，那你这样知道为什么我想要留这台车了吧？车况真的太漂亮了。对，而且它还是跑14000公里，再加上我觉得它有一个地方跟 CB60R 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它的动力。这台车原厂数据82匹，CB60R 它是76匹，那是不是因为环保法规的关系，动力会有一点限制？对啊，因为60R 是因应我们台湾的7期法规后的，所以它的电脑都会被有所限制。那反而这个旧款的60F 在之前的法规还没有这么严苛的之下，所以它的动力表现会比较好。难怪我觉得它在拉高转的时候那种感觉啊，跟 CB60R 不太一样哎，这台比较暴力哎。对，如果市面上大家看到这个车大概10出头万的状况好的，绝对可以买，非常值得买。对了，小赖，我这台车在骑发现它有点偏软，是避震器的关系吗？你的避震器现在的弹簧预载是在最软，再加1格而已啊。那平常它有几格？它这总共有1、2、3、4、5、6、7格。哇，那所以才硬1格而已。对，那可以帮我调成那个相反吗？譬如说最硬再软下来1、2格。可以啊，可以啊。好，麻烦你。这个呢是要用这个专用的勾扳手，是对，去勾住它这个每一个缺口哦，那去做旋转。位置呢就是从这个地方去看，这每一格，对，每旋转它就跳一个，每旋转它就跳一个。那是往左边是越硬。对，当然越往这边跑的话，它弹簧会压得越紧嘛，就是预载会越硬。哦呦，哇，这个看起来不好调啊。对，很硬，对，这个很难调，要小心手会受伤，很容易受伤的感觉。各位如果要调，要非常小心哦。那最好是来找专业的调会比较好。而且这个车在调会容易晃动，所以现在是已经第几格了？目前已经第5格。好，那我觉得总共7格嘛，那我先这样骑看看好了。好，感谢。这个端子镜当时我本来想自己换，结果发现它好难转，这个需要怎么转？可以教一下。对，因为本田这个原厂里面其实它有一支加重杆，那这个加重杆呢，它是靠最后面有一个圆形的卡榫卡住，但是那个加重杆在里面其实是会旋转的。就是我这样转，你看会滑，它会转，对，它是会旋转。我是没办法把这个螺丝转开的。对，除非你要非常用力的抓紧这个端子，其实是转得动的。了解。对，就是要端子一定要固定住那旋转中间的螺丝。好，示范一下吧。对，那这个有工具哦，我有电动的，所以用冲击的比较快。哦，对，用手很难用啊。对。我靠，这样就松了。哦，那你可以看到里面其实有个加重杆哦，那这一支杆子它是会旋转。哦，所以是这个原因。对，那这里有一个齿，那它原厂这里有一个缺齿，这里一个凸的，这里一个凹的。对，所以它这个端子你抓住可以让它的里面杆子不要旋转。哦，理解。对，所以你要抓得很紧，它才不会旋转。所以我要装回去的时候也是要对准那个卡榫。对，那个卡榫要对付的。OK， 好，那这样各位学会了吗？如果要自己 DIY 的话，
这个不容易哦。孟哥，那你要装这个端子镜的话，原厂里面的这一支加重杆就必须要拆掉。那所以如果我拆掉的话，我是不是重量就会减低？对，手把的重量就会减低。其实装端子镜也可以，里面呢再去加重。但本身这个就有重量了，所以它也是可以稍微平衡一下。对，你这一组的话，其实也是蛮重的。OK， 对，好，那就先试看看吧。里面这一根原厂的配重杆如果要拿掉的话，这个握套必须要拿掉。是因为它这有个上下2点的插销卡榫。所以各位啊，这个真的没那么好拆，要找专业就对了。这个自己搞跟他们专业在用差很多时间的。我们在拆就已经不是这么好拆了。对，更何况我们这种外行的。当然，很多车友喜欢自己 DIY 的，我觉得有 DIY 的精神很好。对，但是就是不要让自己弄受伤了。小爱让手也是去退掉，也是溜腿。对，都要很小心。为什么我要特别把这个拿出来分享？因为我刚好有遇到这个挫折，我很受挫。我那天用好久，我光是螺丝都转不开。没想到刚刚小爱用气动工具，砰一下就开了。所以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啊。但是你要现在把这2个卡榫完整的退开就不容易了。对，而且里面的配重杆它有2块橡胶固定在里面。哇，对，那更难拔。对，那2块橡胶，对，有时候会很难抽。所以你们知道为什么有些装端子镜或是一些工，好像看起来很简单，但是收的工钱呢，你们有些人会觉得不合理或什么？要不然你们自己来用看看，真的不简单啊！要出来了。所以你们出去给人家用了，收点工钱，你们觉得应该是非常合理的吧？这个真的不容易啊。那这边的话，因为上下2个洞被加油握把挡住了，所以这边如果里面的平衡杆要拆掉的话，整个加油握套要全部拆掉。所以是连这边座、加油座全部都要拆掉。在搞钢。对。不拆掉是拿不下来的。重点要露出这2个洞。它那个2个卡榫的点做得很牢固啊，一次让它出来吧。嚯，碎啦！好，现在换握套，这个很难把，直接割了嘛对，因为原厂它前后有沟槽把它勾住的。这个应该握套还没有换过吧？这是原厂的啊。对，难怪我觉得有点黏黏的。新握套来了。这个它的胶比较厚，所以它做的直径比较大一点。而且你上次跟我说这个好像比较不会粘手。对，不粘手。然后因为它这个比较厚的关系，所以上面里面那个颗粒啊就不用再割了，直接直上就好了。你捏捏看，握起来会颗粒感很重吗？完全没有感觉。对。嚯，左边盖了。好，现在把旧的后照镜拆下来了。现在是我最期待的时刻，我想装那个端子装好久了。哇，你看，哇，整个后照镜拆下来，整个前头的霸气感整个呈现出来。那端子镜我觉得还是朝上啊，朝上会看得比较清楚。朝上的话，在视觉上会比较好调整啊，对，比较不容易被遮蔽。朝下真的是比较帅了，不过就是不容易看到。对，而且朝下的视野其实比较没有这么的好，有时候是会被自己的手臂挡到。那我们还是安全第一吧，还是得电脑不能妨碍到你，还要留一点间隙给它因为这个握套它是会动，对，所以这里间隙一定要注意，就才不会卡住。对，让它变定速，对，变自动定速所以刚小爱这边里面还有垫个垫片，把它增加一点宽度出来。对，因为很多客人他们自己 DIY 完之后都会回来找我，奇怪我的油管家门油管怎么变这么紧，然后甚至会已经变定速会卡住，哇，危险，非常危险，就是它的端子已经去压到它的家门加油握套。所以各位啊 ，DIY 一定要有一定的能力跟一定的知识，如果没有把握的话呢，来找小赖就对了。对，还是找专业的，真的找专业的。然后这台车的链条状况也应该还 OK 吧？链条还行。我们判断链条能不能用了，应该就是声音越来越大声嘛。对，最基本当然就是声音越来越大声，还有就是看有没有始木了。那但是现在这个链条因为都是油封链条，始木的几率是比较低。是那当然也不是不可能。始木那就是它的中间的滚轴的声音大小。始木的意思就是完全没办法做动了。对，而且在旋转的时候就已经会咔咔叫。那就是很明显的。对，其实链条要更换还有第3个条件就是拉伸度。对，这个拉伸度当然你们一般使用者你们就完全不会知道了。对，因为这要用仪器去做测量。这个拉伸度如果超过3%的时候，也是一定要换掉，不然会有断裂的可能。一般使用者比较容易判断的，其实从你的轮轴心看就知道了。那以这台车来说，你看
原厂这里就有一个标示给你，有个绿色、红色。对。哦，那链条越拉越长，当你链条会越调越紧。对。哦，那松了我们就会调紧，松了就会调紧，调到后面原厂这个稍微给你指示，已经到红色，代表这个拉伸度已经拉太长了。所以就会建议你换掉。哦，这个凸点这边，对，到红色就是要换掉了。对对对。那像这样子的指示贴纸呢，也是本田才有的这个贴纸。你如果说像其他雅马哈或 Suzuki， 可能就没有这样的贴纸啦。这一点还蛮贴心的。对，那其实也是可以从这个后半部的这个剩余的空间，对，也可以初步的去判断。好，小赖，那最后这台车再帮我们整台车巡视看看，有没有什么地方需要调整或者是维修的地方？好。哇，这个整个端子镜上去，整个味道都不一样了。我们看一下，帅吗？我个人是觉得换上端子镜好看很多，整台车战斗感都出来了。好，那再来最后就是离合器的调整，然后跟那个后照镜调整就 OK 了。哦，现在要调是因为会去挡到后照镜，对，因为离合器拉杆会去撞到后照镜，所以这个改装有时候很多细节都要做微调啊。对，好，先试一下。OK， 马上试。好。OK， 像我个人都喜欢稍微放一半左右可以走，或是1/3左右。那如果太近的话，你就会很容易熄火。对，所以一半左右我觉得距离是最刚好。然后空档呢，看一下好不好打。哦，然后2档踩空档，哦也好打，那这样就 OK 了。哇，这个端子镜装起来真的感觉很有价值感。因为我骑车蛮不喜欢前面就是有很多障碍的感觉，因为原厂的后照镜啊，就是你会觉得前面有障碍感，但这个就是完全让你前面完全一目了然，对，就感觉很舒服啊，觉得没有挡到自己的任何一点视野。哎，对对对，我骑车最喜欢这样。各位你们也喜欢端子镜吗？我相信应该蛮多人喜欢端子镜的吧。OK， 感谢小赖今天这么辛苦帮我们2台车全部都整理好了。我们从中午用到现在天都黑了，OK， 对，因为蛮多细节要调整啊，所以我觉得车子就是要把细节调到一个最佳状态，那这样骑起来就很舒服了。那今天我们整理的这2台车 CBR60已经卖出去了，那这台 CB60F 这台车我会自己先保留一段时间，好好的享受它一下，然后拍个几部片，那之后有机会一样会把它卖出来的。哦，那已经有好多人在排队了，很多人在等这台车了。因为这台车真的太漂亮了啊，真的，而且加上这样一整理了，哇，你看那整个感觉又不一样了。我相信装上保杆跟拉杆，整个档次又稍微提升一点。如果再加个短排架，哇，那更完美。那这样预算花不完，那后轮再换一下，哇，该没料。其实我做这个二手车企划，利润真的有一些就好了啊，不要亏钱。那大家骑得开心，骑得安心，这是我们最主要的一个方向跟我们的目标。那如果基隆的朋友或台北的朋友要用车，当然小赖是绝对很值得信赖的，因为小赖的车用完之后呢，都可以怎么样？环岛啊！环岛啦！已经有观众在敲碗叫我揪第2团环岛团，请我要滚去，好吧？OK， 那看到这边呢，看到我们今天这么努力的份上，订阅、按赞、热推一下，不过分吧？好，那之后再期待一下我的影片哦。对二手车有兴趣的朋友呢，我一样把官方链接放在下方，大家加一下，里面会有最新的载库车资讯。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拜拜。哎，没想到隔天马上又来找小赖了。昨天不是换那个端子，然后里面不是有那个加重棒，把它拿起来。对。结果我现在骑的时候觉得，手麻蛮多的，会有感觉的，不晓得是心理作用还是怎么样。所以小赖叫我直接过来加重棒，对吧？这个加重棒一根大概多重？一根大概都100多公克了。这个就是加重棒，两边加起来大概340公克，这已经算是最重了。对，很重。然后它这个又有分什么外径多少的。当然，这要对应你的车把的形式，它有很多的规格，所以这个蛮多技术含量的，不是说网络上买就可以用。对，一个改装呢，牵一发动全身啊。对，就是你很多东西一定要加减上去这样子，才会比较完整一点。哦，这个加重棒它前面就是已经车好是斜面的哦，那锁越紧的话，就是把这个膨胀式的螺栓把它胀开。它就卡得越紧，对，就是锁越紧，当然它就是胀越开，所以这2个等于是相呼应在一起。对，这样就是整个是一个完整的加重棒。是，对，各位啊，所以改装这个东西呢，当然它有深也有浅。那你看，装是一个端子镜，换个加重棒，这个美感就很多了。哇，保感到了，开箱，小赖这有抽用不？哦，这个很抽用，绝对不怕倒。等一下，我手，等一下，我手夹到。啊，帮你，没事。OK， 换拉杆啊。
싶어 길 위에 때 몰려다보는 구름 위를 닿는 듯한 기분이 들어. You know where to go. 终于用好了，分了3天，终于最后把这台 CB60F 全部整装完毕。这台车我觉得比较需要换的东西，该换的，然后该防护的保险杆，该换的拉杆、端子镜、握把套，全部都换好了。那下一个车主买回去呢，会非常开心。但是下一个车主就是我了，我会先享受它一段时间。但是我的初衷一样不会变的，我要把车整理好，交到下一位真正喜欢骑车的车友手上。那这是我很有成就感的一件事情，也是小赖会很有成就感的一件事情，对不对？我们把车用漂漂亮亮、干干净净的交到你的手上。好了，那下期见啦！应该不会再有第4天了，已经用好了。好，下期见啦，拜拜，拜拜。 어디 갈까 차가운 바람 따라 뚜껑 따고서 달려볼까 마냥 곧 비가 올 것 같긴 하지만서도 나름 예쁜 더러운 바다 사람 가득한 곳 내 눈